好，我们现在复习一下函数的一些性质，用我们函数的 derivative 来研究它的一些性质啊，包括增减性、凹凸性，就是 concavity 是凹凸性，增减性 increase and decrease concavity， 还有一些 maximum and minimum 啊，还有 inflection points。 那我们看一下monotonicity， 这就是单调性。单调性我们用 EJ derivative 就可以算得出来，如果函数的 EJ derivative 是大于零，那函数本身是增加的，就是 increasing。 函数的导数小于零，那么函数本身是减少的，这个是 decreasing， 这是单调性，我们只要用 EJ derivative 直接就看得出来了。那么 extrema， 我们其实有两种方式去判定，第一种是用增减性来判定，如果 x 小于 x 零的时候，fx 的 derivative 是大于零，也就是说小，在左边的话，这个函数在增加，而在右边的时候，函数在减少。啊，因为derivative 大于零就是增加 ，derivative 小于零就是减少，所以从这两个条件，我们判断出 fx 零它是local maximum， 先增加后减少。那么如果 x 小于 x 零的时候 ，derivative 是小于零，而它大于 x 零的时候，它的 derivative 大于零，就是先减少后增加。那么这样我们能得到出 fx 零它是 local 的 minimum。 啊，这是我们用 EJ derivative 来判断 extrema。 那么还有用 2J derivative 来判断的，如果 fx 零处的 EJ derivative 等于零，那么就有两种情况，如果说它的二阶 derivative 小于零，那我们能得到 fx 零，这是 local 的 maximum。 要记得啊，二阶 derivative 小于零是 maximum， 而二阶 derivative 大于零，那这一点是local 的 minimum。 这是用两种方法来判断它的 extrema。 如果说用，如果只要求你去求它的 extrema 而不要求你去求它的 increasing decreasing 的 interval， 那我们有时候用 RJ derivative 来判断可能比较快一点，因为我们不需要去判断在那一点左右两边一阶导数的这个符号的情况。啊，这是我们两种判断 extrema 的方法。那么第三个，第三部分，concavity 就是凹凸性。一阶增减用一阶 derivative， 而凹凸就是concavity， 那么用二阶的 derivative。 如果二阶 derivative 是大于零，那么我们函数本身是 concave up， 是这个样子。如果二阶的 derivative 小于零，那函数本身是这种，我们叫做 concave down， 开口朝下和开口朝上，或者是叫 open up 或者 open down。
好，这是 concavity。那么 concavity 变号的，我们是就是二阶 derivative 变号的是 concavity， 一阶导数变号的是叫做 extrema。我们来看看啊，一阶导数从正变成负，或者从负变得正，都是 extrema。那么二阶 derivative 从正变得负，或者从负变到正，那么就是 inflection point。如果二阶导数等于零，而且是二阶导数，它的符号它变了，当这个二阶导数在这个点的左右两边变号，或者是通过它的时候它变号，那么我们说这个点 x0 fx0 这个点是 inflection point。那么一阶 derivative 和二阶 derivative， 那么就能够把它函数的基本上的性质我们就描述的差不多了。那么还有一些其他的情况，还有一些我们需要描述的函数的其他情况，我们到下一次再讲。那我们来看一看一些例题。我们说是我们先设 fx 直接就等于 x 平方减上 3x 加上8。那么我们 find 第一个是 increasing and decreasing interval。那么第二个就是我们concave up and down。 我们 interval 应该说是 interval concave up and concave down。 那么第三个是所有的 extrema and its type。 就是它的 local 是 maximum 还是 minimum。 那么第四个我们要找出 inflection point。 我们把这几个 inflection points， 那么把这几样我们全部找一遍。那我们要找这几样东西，我们全部是通过一阶和二阶的 derivative 算出来的。那么增加减少，我们知道大于零和小于零的分界点是等于零，所以我们通常我们需要的是我们先把它derivative 求出来，然后求出它等于零的点，那么整个区间分成几个部分。那我们先看一阶 derivative 是 2x 减3，二阶导数是等于2，所以我们令一阶导数等于零，我们得到 x 是等于2/3。好，二阶导数等于二，所以二阶导数等于二，所以 fx 本身它是我们是 concave up。 那么一阶导数等于零，我们得到 x 等于2/3，所以我们这样子分开，我们给它画个线，在2/3这一部分我们画一下，这是 f 的一阶 derivative， 这是 fx 本身。那么 fx 的一阶 derivative， 当 x 小于2/3，好，这边是
小于二，左边是小于二分之三，小于二分之三的时候，一阶 derivative 在这是小于零的，所以我们写个负号，函数的这一部分是下降的。那么在大于二分之三的时候，函数一阶 derivative 是大于零的，所以函数是上升的。好，二阶导数它始终是 concave up。那么我们看 f 在二分之三这一部分，它是先减少后增加，所以是 local minimum。所以我们知道 increasing decreasing， 那么就是从负增大到二分之三这个函数是函数是 decreasing， 二分之三到正无穷大，这是函数本身是增加，我们其实在这图里面就已经看出来了。那我们看一下 concave up， 函数本身就是整个是 concave up， 在整个是啊，我们这下是写它是 concave up。在整个实数轴上是 concave up， 因为它的二阶导数始终是大于零的，二阶导数大于零。那么 f 二分之三，好，等于二分之三的平方减去啊，加上吧，啊减三乘上二分之三加上八，这个是等于呢四分之九减去二分之九加上八。这是负的四分之九，负的四分之九，这是四分之三十二，所以是四分之二十三是 local max， local minimum。 然后它没有 inflection point。那我们是一个题就把所有的内容就复习完了。那我们再看第二个，那我们再看一个题，fx 等于 x 的二分之三次方减一，三分之二次方减一，三分之二次方减一，再平方，我们找出来，increasing 也跟我们一样的，跟前面一样的 increasing decreasing interval， 第二个是所有的 extrema。第三个是我们 interval of concave up and concave down。 第四个就是我们的 inflection point。那我们要先算它的 derivative， 一阶的 derivative 等于二乘上 x 的三分之二次方减一，再乘上我们用这个是 chain rule， 所以还要乘上一个三分之二 x 的负的三分之一，那么就应该写成三分之四，然后这是三次根号 x。然后这上面是 x 的三分之二减一。好，这是一阶的 derivative。那么我们先把一阶 derivative 等于零，我们看出来，一阶 derivative 等于零，我们得到的是 x 等于一。然后还有一个我们刚才没有讲到的 x
一阶导数不存在的点呢，有 x 等于零，因为我们看到求增减，那么有大于零和小于零，我们找增减是大于零和小于零。然后 extrema 我们第一种方法就是我们看它的导数大于零和小于零，那么等于零有些地方它没有意义，它也是一个点。我们就是我们要注意的一点，这个我们在上课的时候我们要注意到 f 一阶导数等于零或者是不存在的点，我们叫做这种点，我们叫做 critical point， 就是临界点。那么，它 extrema 能够出现的地方，要不就是它等于零，一阶导数等于零，要不就是它导数不存在。那我们给它画区间，我们可以看得到零和一，把这个区间分成三部分 ，x 小于零，那么分母啊，这是小于零，那么分子也是小于零，所以说它的一阶导数在 x 小于零的时候是正的，而函数本身是增加的。那么在零和一之间，分母大于零，分子小于零，所以说在零一间，这个一阶导数是小于零的，因为 x 的三分之二次方它一定小于一， x 本身小于一的话，小于一大于零，那么函数本身在零一间是下降的。然后在 x 大于一的时候，分子大于零，分母也大于零，所以是二阶导数是大于零，一阶导数大于零，而函数本身是增加的，所以 f 零是local 的max， 而 f1 是 local 的 minimum。 因为在零这一点，它的一阶导数虽然不存在，但是它左右两边是变号的，而函数本身在这一点是连续的啊， x 等于零的时候函数在这一点是连续的，所以它是有意义的，所以我们得到第一项和第二项，所以说是在fx 它是 increasing， 在负无穷大到零，这 fx 是增加，从零到一 fx 是减少，我们其实从这个图里面就已经写出来了，看出来了，从一到正无穷大 fx 本身是增加的，那么 f0 是等于一，我们把它带进去，因为是 x 的三分之二次方减一的平方，所以 f 等于零是 local 的 maximum， 而 f 一等于零是 local 的 minimum。 那我们再看二阶导数，二阶导数其实一阶导数我们可以，我们先看一阶导数，我们其实可以写一下 fx 的一阶导数是三分之四次方，然后跟三次根号 x的三分之二减一，我们可以把这个除上去，三分之二减三分之一，所以是三分之四 x 的三分之一次方，再减上 x 的负的三分之一次方，那它的二阶导数，那么是三分之四，好，三分之一 x 的负三分之二，再加上三分之一 x 的负的三分之四次方。我们可以写成是三分之四，我们提个 x 的九分之四，我们提出来九分之四 x 的负三分之四
那么负三分之四了，这剩下 x 的三分之二次方，那再加上一，那么这个永远是，那么这个我们不能说是永远大于零小于零，那么我们令这个等于零，令二阶导数等于零，我们只能得到 x 等于零这一点， x 它没有，没有这个点，那么这个不可能等于零，这个永远大于零，因为是三分之二次方，它因为这上面是二，所以它永远是大于零的，但是我们要看这边，这个永远大于零，那要看这边，所以我们这个那么只有大于零和小于零，就是首先我们 fx 这个不存在的点，我们得到 x 是等于零，这个 fx 二阶导数等于零是没有的，所以只有一个点，只有 x 等于零这个点。那因为我们后面括号里这部分是永远是大于零的，永远大于零，所以 x 小于零，这是二阶导数 x 小于零的时候，二阶导数就小于零了，而函数本身是 concave 蛋，然后二阶导数当 x 大于零的时候，二阶导数大于零，函数是 concave up。 那么零这一点，这个点我们实际上说是我们 inflection point， 我们应该说是这个应该不一定是必须的，应该说是 f 二阶导数在 x 零处等于零，或者是 does not exist。 那么 fx 的二阶导数它只要是变号，我们就二阶变号，在这一点，在 x 等于零的时候，它的二阶导数变号，那我们知道零 f 零这个点是等于零，零是 inflection point。所以我们就给出了这是第四个问题。第三个问题是从负无穷大到零 ，f(x) 是 concave up， concave down。而从零到正无穷大 ，f(x) 本身是 concave up。这个就是我们用函数的 derivative 来研究函数的形状，当然做法都是一样的，我们要注意一个是一阶导数等于零的点，一个是一阶导数不存在的点，这样我们就可以把区间分成几个小区间，在每个区间上我们讨论它的 derivative 的符号，然后我们得出函数的形状。好，那这一部分我们就先讲到这儿。